购买日期啊。假如说我们购买日期，那今天日期好了，假如因为这个题目日期比较旧一些些，所以你把打一个早一点的日期啊，比如说跟这个一月一号比，2008的一月一号好了，比如2008的一月一号跟这些日期相比的话，是否超过保固？那保固日期为一年啊，一年的话，那我们这个地方该怎么做计算？那这里的话呢，当然你这边可以配合 if 跟 date if 哈，还有 today 或者是跟这个日期相比较。那这个日期怎么比较？首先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插入函数里面呢，找到那个最近使用过的 if 的函数。那 if 的函数，那我要怎么做这个比对哈？就是说，如果呢，把什么呢 ？date if 哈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用 date if 比较什么呢？比较两个日期。啊 ，date if 刮胡，那把比较前面的日期，前面的这个日期，然后逗点跟后面的这个日期，啊，就是等于是今天哈，这个算今天日期，然后逗点之后呢，我们用年来做计算好了哈，年。如果这个等于这个地方等于什么呢？它如果是条件应该为多少呢？如果说两个相比较，如果说它大于或者是等于一的话，好，大于等于一的话，大于一的话，表示说超过一年了嘛，哈，两年、三年都有可能。那等于一的话，就刚好满一年，满一年也过保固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这个地方的话，大于等于一，如果是大于等于一的话呢，那就是怎么样呢？这个超过保固期，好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就是打一个过保固好了。好，比如说这个地方的话，我就打一个过保固好了。哦，反之的话就是未过保固好了，这个地方的话我就再加一个未过保固好了，就意思一下，OK， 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判断出来，按确定，那这个没有过了，往下填满看一下有没有 OK， 然后日期的部分我要把它缩起来，所以这个地方应该是在后面这个，哦，把它按一个 F4打勾一下，哦，这边再往下填满应该就 OK 了。好，各位可以看一下，那你可以看到这两个日期是没有超过的，那2006年的话呢应该都已经超过了，所以过保固，哦，那利用这样的方式呢可以判断出到底有没有超过保固， OK， 好，把画面还给各位要试试看哦。